2017年 ，MongoDB 在纳斯达克上市，市值超过10亿美元。距离 Oracle 上市正好过去了31年。正所谓30年河东，30年河西，数据库的世界不应该被关系型数据库所垄断。大家好，我是 Roy， 欢迎收看数据库发展史第3集。本集我们主要讲4个主题：OLTP 联机事务处理与 OLAP 联机分析处理、CIP 定理、NoSQL 以及 NewSQL。另外，应网友留言要求，我们也会聊一聊 SQLite。虽然它是一款嵌入式数据库，但使用范围极其广泛。OK， 我们先从 OLTP 与 OLAP 开始。在数据库的发展过程中，最早的演进来自对不同应用场景的适配。到20世纪80、90年代，数据库已经成为企业信息系统的核心组成部分。随着业务需求的细化，逐渐形成了2条技术路线 ：OLTP 联机事务处理与 OLAP 联机分析处理。OLTP 是数据库最早也是最基础的应用方向，它面向实时业务操作，如银行转账、订单处理、库存更新等，目标是保障事务的正确性、可靠性和高并发性能。OLTP 系统遵循数据库的4大特性：原子性、一致性、隔离性、持久性，也就是 SAID。任何操作要么全部完成，要么全部回滚，以保证数据状态始终一致。为实现这一点，数据库引入了事务管理、锁机制、并发控制与日志恢复。在性能上，系统需要在高并发请求下仍保持低延迟与高可用性。Oracle、DB2、SQL Server 等系统就是这一时期的 OLTP 典型代表。随着数据规模扩大，企业开始希望利用历史数据进行分析与决策，但传统事务型数据库并不擅长执行复杂聚合和多维查询。问题在于设计取向 ，OLTP 系统为了优化更新效率，采用了高度规范化结构，但这导致跨表统计成本极高。在实际使用中，几个简单的 count 查询就可能把数据库 CPU 跑满。在这种背景下 ，OLAP 联机分析处理应运而生。OLAP 通过非规范化建模或多维数据结构，以更高的查询效率支持聚合、筛选与对比分析。常见的维度包括时间、地区、产品，指标则是销售额、利润、成本等。用户可以从不同角度查看业务表现。Teradata 就是这一时期的典型代表。Teradata 成立于1979年，是最早专注于分析型数据库的公司之一。它率先提出了大规模并行处理架构的理念，通过多节点分布式系统提升分析性能。当时传统数据库运行在单机上，受限于单台 CPU 与磁盘。Teradata 将数据分区存储在多个节点，每个节点拥有独立的计算与存储资源，并通过高速网络协同执行查询。这种方式能将一条 SQL 拆分为多个任务并行执行，大幅提高处理效率。在1990年代 ，Teradata 系统被 IBM、沃尔玛等大型企业采用，用于构建早期的数据仓库与决策支持系统。在讲 NoSQL 之前，需要先介绍一个分布式系统的基础理论 CIP 定理。CIP 理论由美国工程院院士埃里克·布鲁尔于1999年提出，最早发表于论文《收获率、可用率与可扩展容错系统》。当时它还只是一个猜想，用来解释分布式系统在网络分区时无法同时兼顾一致性与可用性的现象。2002年，麻省理工学院吉尔伯特和南希·林奇以数学推理正式证明了布鲁尔的猜想，使 CIP 从理论转变为定理。CIP 定理指出，在一个涉及共享数据的分布式系统中，一致性、可用性和分区容错性三者中，系统最多只能同时满足其中2个。一致性，所有节点在任意时刻看到的数据都必须一致，无论访问哪个节点，结果都应该相同。可用性，系统在任何时刻都能响应请求并提供服务，这与可靠性和可维护性密切相关。分区容错性，当部分节点因网络问题失联形成分区时，系统仍能继续提供服务的能力。在真实分布式环境中，网络分区不可避免，因此系统必须具备分区容错性。实际的取舍发生在一致性 C 和可用性 A 之间。换言之 ，CIP 并非3选2，而是在 P 固定的前提下，在 AP 和 CP 之间进行选择。如果强调一致性，系统会在网络分区时暂停部分服务；如果追求可用性，则必须容忍短时间的数据不一致。在 CIP 定理提出之后，业界对一致性的含义有了更细致的区分。传统 SID 模型中的一致性被称为强一致性，而在追求高可用性的 AP 系统中，系统往往会暂时放弃强一致性，这种做法被称为弱一致性。需要注意的是，弱一致性并不意味着部分一致，它的本质是系统不再保证即时一致性，而只要求在一定时间后各节点的数据最终达到一致。为此，业界又提出了一个更具体的概念——最终一致性。
这一概念最早由eBay的系统架构师丹·普里切特在 ICM 上发表的论文 BAS 一种 ICID 的替代方案中提出。他总结出一套不同于 ICID 的一致性思路，通过消息队列、异步处理与幂等机制，让系统在短时间内允许数据不一致，但最终在所有副本间达到一致状态。论文中，普里切特将这种理念总结为 BAS 模型，即基本可用、软状态、最终一致性。与之相对的是传统数据库的 ICID 模型。由于 ICID 在英文中有酸的含义，而 BAS 有碱的含义，因此人们形象地将两者的对立称为酸与碱之争。ICID 代表追求强一致性的传统系统设计，而 BAS 则体现在分布式环境中的放弃强一致性，换取高可用性的思路。这种酸与碱的对立对应了 CIP 定理中两种典型架构取向 ：CP 系统强一致性，如 HBAS， 与 AP 系统高可用性，如 CouchBAS。CIP 定理常被称作衡量分布式系统取舍关系的 pH 值，用来检验一个系统在一致性与可用性之间究竟更偏向哪一端。NoSQL 最初代表一种反 SQL 运动，试图用新型的非关系性数据库取代传统的关系性数据库，而如今 NoSQL 更多被解释为 Not Only SQL， 即关系性与非关系性数据库各有优劣，它们在不同场景中共存互补，而非彼此取代。随着互联网进入 Web 2.0 时代，用户数量与数据规模呈现出爆发式增长，数据的增长速度已经远远超过了传统数据库的处理能力。传统关系型数据库开始面临三大瓶颈：无法高效管理海量数据，无法支撑高并发访问，也无法实现灵活的水平扩展与高可用。在这样的背景下， NoSQL 应运而生，它的核心目标是突破关系型数据库的框架限制，解决大规模互联网应用下的性能与扩展性问题。NoSQL 具有以下几个特征：弱化事务，不再严格遵循 ICID， 而是采用 BAS 模型，追求最终一致性；分布式架构，支持水平扩展，通过增加节点提升系统容量；灵活数据模型，不强制固定表结构，更适合半结构化与非结构化数据。这种理念使得 NoSQL 能在大规模分布式环境中保持高可用和高扩展性。根据数据模型的不同， NoSQL 系统分为几类：键值存储。典型代表是 Redis， 这类系统以键值堆的形式存储数据，结构简单，性能极高，扩展性强，常用于绘画管理、缓存、实时推荐等高并发场景。作为当今最流行的键值数据库， Redis 几乎已经成为分布式系统的标配，相信不用多介绍，大家或多或少都用过。有趣的是，2020年3月 Redis 官网曾短暂宕机，而报错信息竟然是连接不上 Redis， 有点搞笑。文档型数据库代表有 MongoDB、CouchDB， 这类数据库以 JSON 或 Bison 的文档形式存储数据，灵活性高，特别适合互联网应用快速迭代需求。以 MongoDB 为例，它采用 Bison， 也就是二进制的 JSON 存取数据，支持灵活的字段定义与嵌套结构，更贴近应用层的数据表达方式。与关系型数据库相比， MongoDB 不需要固定表结构，支持水平分片与副本级，在灵活性与扩展性上具有明显优势，因此被广泛用于内容管理、日志存储、用户数据等场景。不过 MongoDB 一般不会作为企业的核心数据库，它更多被用于快速迭代或辅助性业务。2017年 MongoDB 在纳斯达克上市，市值超过10亿美元，被视为从开源走向商业化最成功的案例之一。不过如今 MongoDB 已改用 SSPL 协议，不再属于严格意义上的开源软件。Redis 也在随后修改了开源协议，屠龙少年最终还是变成了恶龙。列式存储的典型代表是 HBAS， 它源自谷歌 Bigtable 的论文实现。与行式数据库不同，列式存储按列组组织数据，这种设计在处理大规模稀疏数据时效率极高，尤其适用于日志监控、时间序列、用户行为等分析型场景。不过 HBAS 并不擅长事务处理，也不支持复杂的 SQL 查询，它更像一种大规模分布式存储引擎，常与 Hadoop、Hive、Spark 等系统配合使用，成为早期大数据平台的基础组件。随着技术的发展，业界也出现了大数据已死的说法，许多企业的数据量并没有很庞大，而那些被存储下来的数据也很少被真正使用。图数据库的代表是 Neo4j， 由 Neo4j 公司于2007年推出，是最早也是目前最成熟的图数据库之一。与表格和键值模型不同，图数据库以节点和关系为核心结构，节点代表实体，关系描述它们之间的连接。这种数据模型与现实世界的关联网络天然契合，在处理复杂关系查询时具有显著优势。从历史上看，图数据库继承了早期层次型与网状型数据库直接存储关系的理念，并以更灵活的图模型与查询语言实现了演进。
如今 Neo4j 广泛用于社交分析、推荐系统、风控反欺诈、知识图谱等场景，在关系查询上高效自然，但在超大规模数据下拓展性仍有限。NoSQL 的出现解决了扩展性问题，但也带来了新的代价。由于缺乏强一致性与事务支持，许多关键业务场景被 NoSQL 拒之门外。同时，缺乏统一的数据模型与标准化结构，让开发者不得不在代码层面弥补这些差距，系统复杂度反而上升。图灵奖得主迈克尔·斯通布雷克曾专门发文批评 NoSQL。在《企业为何对 NoSQL 不感兴趣》一文中，他列出了 NoSQL 的3大罪状：没有 SID 就没有兴趣。如果一个数据库无法保证事物的原子性和一致性，那在关键业务场景中，它从一开始就没有资格被考虑。低级查询语言意味着死亡。如果一种数据库的查询语言太底层、不够抽象、使用复杂，那它注定会失败。没有标准就没有未来。当每个数据库都有自己的语法和接口，开发者就需要为每个系统重新学习一遍。在大型企业看来，这样的生态根本无法长久。数据库历史的发展总是呈现出螺旋上升，从否定 SQL 再到否定 NoSQL。小孩子才做选择，这一次我全都要。NewSQL 的概念最早由451 Research 分析师马修·阿斯莱特于2011年提出，它代表一种新的思路，在不牺牲事物与一致性的前提下，实现分布式的可扩展能力。它的核心目标很明确，保留 SQL 的表达能力与 SID 特性，同时具备 NoSQL 的高并发与水平扩展能力。换句话说， NewSQL 希望在 CIP 定理的权衡中重新靠近一致性与可用性兼得的理想状态。从系统设计上看， NewSQL 有几个关键特征：兼容 SQL 继续使用标准查询语言与接口，避免改变开发者习惯与生态；分布式事务通过共识协议保证节点之间的一致性；自动分片与副本管理，数据按需水平扩展，并在故障时自动迁移或恢复；计算与存储分离，提高资源利用率，让系统更适合云环境运行。2012年，谷歌在论文 Spanner 谷歌的全球分布式数据库中，首次描述了一个能够在全球范围内支持强一致性事务的分布式数据库系统。Spanner 的设计核心是 TreeTime API， 一种基于时间同步的机制。它结合 GPS 信号与原子钟，将不同数据中心之间的时钟误差控制在毫秒级范围内。借助 TreeTime，Spanner 在全球范围内执行分布式事务，并以毫秒级精度保持严格的时间一致性。Spanner 展示了强一致性与全球分布式架构的可行性，成为后续分布式事务与 NewSQL 系统的重要参考。受 Spanner 启发，多个系统在随后几年相继出现。CockroachDB 由前谷歌工程师创建，采用 Raft 共识算法实现分布式事务，在架构上延续了 Spanner 的设计理念，并兼容 Postgres 协议，适用于通用业务场景。TiDB 由国内团队 PinCap 于2016年推出，遵循分布式事务和 SQL 兼容的设计原则，通过计算与存储分层实现弹性扩展与高可用。VaultDB、NeuroDB 等系统则分别在内存计算与弹性事务方向进行探索，面向企业级场景，强调高性能与实时响应。进入云时代，数据库演化为云端数据服务，以 Snowflake、BigQuery 为代表的系统，通过计算与存储分离实现弹性与多租户。湖仓一体模式融合了数据湖的灵活性与数据仓库的结构化能力。数据库技术正在向云端统一的数据计算架构发展。最后，应观众的要求，我们来聊聊 SQLite， 全球使用最广泛的数据库之一。SQLite 由理查德·希普于2000年开发，起初用于美国海军的嵌入控制系统。该系统要求数据库能在本地独立运行，无需服务器，并能在断网环境下保持可用。当时主流方案如 Informix 和 Oracle 都依赖独立服务进程，不适合嵌入式环境。为此，希普设计了一种可嵌入应用程序的数据库引擎，无需安装配置，通过函数调用即可执行 SQL。SQLite 的主要特性是零配置、单文件存储、嵌入式运行，整个数据库以一个 DB 文件存在，由应用程序直接访问，支持事务、索引和视图。SQL 语句被编译为字节码，在本地引擎中解释执行。2001年，摩托罗拉首次将 SQLite 用于手机系统，随后被塞班、IOL 等采用。随着智能手机普及， SQLite 成为移动端与嵌入式系统的标准本地数据库。如今，从 iPhone 到安卓，从 Chrome 火狐到微信，几乎所有的终端应用本地数据存储都依赖 SQLite。好了，数据库发展史就先聊到这里。如果你还有想看的技术主题，或者想让我聊聊某个系统的故事，都可以在评论区告诉我。我是Roy，我们下期视频见。